要想技术先过关，必须拿下银贵川，跑到银贵川才知道你的临水没白安。此次的运输任务呢，是从昆明直达西双版纳。Later， 放空咱也不拉低价货，从贵州卸完货之后，又放空了260公里，来到了昆明，接了一单从昆明到西双版纳勐海线的货。咱这一趟是拉一车的架子，咱也不知道这是干啥用的，反正只要给运费，拉啥咱都不是问题。这2天出来拉货又感冒了，听我的声音可不舒服了。这架子本来货主说是让我拆掉篷布，想用航雕从上面装的，说是这架子必须要站着装，有2米高，怕从后门不好装。这大热天的，我为了不想拆雨布，我就用尺子量了一下后门的高度，刚好2米的高度可以放进去。货主就从后门给我装上了，要不然这大热天的，我拆个雨布又得热得我满头大汗了。昆明这边的天气白天还是比较热的，我这栏板上面改的横梁是为了从边门装货的时候比较方便一点，这才用了几次呀，就跑了1-2趟货，这就给变形了，这不会掉下来吧？这人生地不熟的，在外面也不知道去哪儿修，也没有合适的地方，就先这样跑着吧，等啥时候回家的时候再修吧。这个样子我好害怕，我在路上跑着车会掉下来。装了有20个架子，就已经全部装满车了，不用盖雨布的感觉真爽呀！装货就是快，不到1个小时就给装完了。咱直接把门子关上，绑上绳子就可以出发了。开车之前呢，咱先把导航设置一下，全程692公里，接近700公里了。途经银昆高速、昆摩高速、京打高速就到目的地了。往版纳方向的高速上全是山路，高速上这么多山路，咬咬牙坚持一下也就过去了。没想到我放大一下，目的地全是蓝色的小路，这种路基本上都是乡道吧。当时订货的时候也没细看，这要是多看一眼的话，又被人抢走了。这弯弯的盘山路，我在地图上看着都晕呀。已经装上了，不管了，那咱就硬着头皮往前走吧。跟随我的镜头，让我们一起去看一下大美版纳傣族的异域风情。距离高速口很近，几公里就可以上高速了。这是啥路呀？坑坑洼洼的，这路给我颠的上蹦下跳的，快把我颠的散了架子了都。从杨黎南收费站上高速了，前往玉喜方向。上午从早上找货找到中午，也没来得及吃饭。现在跑了一会儿又饿了，来服务区刚好一起吃个晚饭，一天就吃1顿饭了，我也不知道这是中午饭还是晚饭了。来到这个四潼关服务区，这个服务区有好几家饭店，随便选了一家，点了一个炒菜，简单吃一下吧。在身边让我再梦一遍，我亲爱的，告诉你，我有许多小淘气。我亲爱的，再靠近。车子没有尿素了，来服务区加点尿素。这加一桶尿素50块，比我吃饭都贵了。这车子太便宜的尿素我还不敢加，每次加个便宜的尿素就会限流。在服务区看到了好几辆4.2米大军，都是本地车，怪不得云南这边的货全是重货，都是11、2吨，原来都是让你们拉走了呀。现在10点钟了，还不算困，本来想继续往前跑一会儿的，看了一下导航，这边还堵起车了，要下高速走一段下道，堵车的话太累了，我就不跑了，今晚就在这个沿河服务区休息吧，明天早上应该就不堵车了。现在已经到达玉溪市了，越往南走全是长下坡路段，下坡像只龙，上坡像只蛆，上坡爬不动，下坡的时候还刹不住。这种山区的高速确实比较考验技术呀。这卷王车也太牛了，不愧是卷王，厉害，太能拉了，这不得不佩服呀，这运费老高了吧。前面的半挂往上都爬不动，我跟在后面也超不过去，本来车速可以爬上去的，跟在他们后面爬不动了已经，现在我也爬不上去了，在后面慢慢跟着吧。这些服务区基本上都是停车区，没有吃饭的。才11点半了，
车上还有面包，先点吧点吧。来服务区歇个疲劳，去趟洗手间。哇，这边服务区的建筑就有点那种傣味儿了，真好看。歇最后一个疲劳，还有100多公里就到目的地了。我车上唯一一个吃的还有一个苹果了，啃完这个苹果，再坚持一会儿就到达收获地了。我感觉我已经饿到极限了，太饿了。我估计我卸货的地方也没有吃的，因为我看那里是一个村里，都是山路，肯定更没有吃的。我卸完货我还得放空到版纳，晚上才能吃到好吃的，太难了。啊？我是你的粉丝哦。你发那个作品我给你看不着，这还在一起玩玩。你发回来。哦，你去哪儿呀？啊？你去哪儿？就发回来找。老板，你去哪儿卸货？怎么说？你去哪里卸货？我在哪里卸货？啊。那啥，那个接到了那个边境地上了。西红柿宏大东路。哦。那个满景烈分会这。你在哪呀？我也快到边境了，就那个勐海县。勐海县啊，还有100多公里。勐海县在哪？在西南。哦，勐海县哦，在哪了？我是在这个丰隆镇。哦。我得赶紧走了，我得卸货。我也想卸。啊。刚要走，有个大哥偶遇到我了，说刷到过我视频。他说他去什么景衡哪个地方，快到边境了。我说我也是，我去那勐海也快到边境了。他是个大单桥高栏，好像是大单桥高栏箱货，我也搞不懂，反正就是那种栏板，不是高栏，然后外面还有篷布。有边布的那种箱货，搞不懂。越往南走，接近西双版纳这边的隧道，都是傣族的风格，真好看。从勐海南收费站下高速了，这边就是不是已经到高速的尽头了？再往南已经没有高速了，都是边境地界了。中国普洱茶第一县勐海，这里的建筑物都是这种风格，异域风情的感觉出国了一样。好多货车都在路边停着趴窝呢，都是来这边等着拉绿通的吧。经过这个村庄，这里好陡呀，视频上根本拍不出来，不如现实陡。这种路是直着往上爬的，还挺害怕的。拐过这个大弯往上爬，我就知道我又要上山了。我以后可算长记性了，但凡找云贵川的货，必须要先看货物拉的啥，他就知道上不上山了。哎呀，订货之前哪想这么多呀，只要能抢上单就不错了，还管去哪儿呀？每次都是这种心理，然后拉上货觉得难走了，就感觉老后悔了。我突然想起了一首歌，这里的山路18弯，路是真难走，风景也是真的美呀。来这一趟也值了，起码有美丽的风景可以看，心情也是比较愉悦的。手握方向盘，脚踏人生路，别人眼里的女汉子也只是为了生活讨一份安稳，别人眼里的风景是我日复一日的奔波。山路再难走，也走不出生活的难。既然选择了远方，便只顾风雨兼程。所谓站得高望得远，我现在的角度往下看这小山路，大山还是挺美的。肚子饿一天了，
一直跑这种山路都快给我转晕了，盘山路给我盘吐了，快要。还有这么远，这啥时候是个头呀？本来我预计导航是3点左右到，现在已经是下午的4点半了。这么多山路，这还有26公里呢，26公里需要1个多小时，我真跑够了，咋办呀？谩骂欢迎您，又要经过一个检查站。到了边境这边检查站比较多了。哎，你好，那我还有半个小时到，这山路太难走了，一直在路上呢。对，你让他们等等我。跟我们那个周总，我们在里面等。行，让等我。对，好。喂，你好。你给我发的位置不对呀，还得10几公里啊。主人的电话在10几公里，在那个一下。我知道，我说你发个位置能不能准一点？我到了地方它就不对。他那个山头那个对方打电话，他跟你对接，你不跟他打电话，他对接不了。要找到那个。你不是说这个位置准吗？我知道。要跟他对接一下。我知道你给我发的电话，我了2个电话，我就打了1个电话。那个人不是最后我刚才给你打电话这一个，他不怕，他现在既然这样人已经过去，游不了。我刚才今天找到那个人一下，我加了他50块钱，是不是？那没办法，这个东西是这样子的。你给我加点运费啊？谁付运费啊？我跟你平台付，上我就是那个号码。你再给我加一点吧，你这位置都不准。位置不准没错，但是你这个你还不对方联系一下，那个话现在就跟那个一直在打电话说打。我是打的另一个电话，那个人给我了2个电话，我不知道他们就是这里面对接的太多了，就是说后面那个电话3564那个号码是最终的号码，你可能对接是对的啊。对，我知道的对接人太多了，对接了1个他不对不准。你就对接3564那个号码就可以了啊。先跟他对接，新到指定位置，人家在那里等嘛，不然你就等到明天下就累了哦。我知道，你给我加点运费啊，走了一下午山路了。啊？先跟他对接好，100来块钱都无所谓啊。我知道，我对接了，他在等着我，我跟你说一声。好，不见好啊，只要是不行下来这个有小事情啊，辛苦了啊。哎，这物流真服，这物流进出去没用的，就是小事情，加运费小事情，那你倒是给我加呀。太阳都下山了，我都还没到地方，这小山路走的。40公里的山路跑了有3个半多小时，接近4个小时了，中间还歇了一个疲劳。我现在已经累到没有力气说话了，天也马上黑了，终于还有几公里就到目的地了。货主这边也是从下午等到我晚上，人家这边也是等着急了，赶紧给我卸下车来。卸车倒是挺快，半个小时左右就给卸下来了。来的路上还有太阳，天是亮的，路上我一点都不害怕，心情还是挺好的。但是往回走已经天黑了，就我一辆车在这路上跑，我还感觉挺害怕的。在这山上我都不敢停下车，今晚我就直接空车放空138公里，直接到西双版纳找个停车场停下吧。